现在的时间是2025年5月23号晚上9点23分。分析分享马来西亚大盘。OK， 这个礼拜已经结束了，已经印证了我在上一个视频拍的回调的风险。OK， 然后下个礼拜你问我有什么看法，还是一样，警惕回调风险。虽然它已经回调了一波，然后还记得我讲，如果它出现缺口，80%一定会回补的。所以大盘已经完成了它的第一个任务，回补了这一个缺口。接下来这里还有一个缺口，非常非常远哦。如果我们用斐波那契来量，刚刚好这一个缺口也是0.618的一个敏感价格。如果它回补了，刚刚好达到0.618这一个敏感价格恐怖没有？你自己讲。然后看一看Hermas 我也是画了看到吗？它的敏感价格也是和缺口是一样的，就是回补这个缺口，它就会跌到0.8这个敏感价格但是往好处想，看回大盘，它其实这里有一个小缺口，这里也有一个小缺口，就看它先回补上涨的缺口，还是下跌的缺口咯。不过以我目前观察到大盘来讲，回补下面的缺口的可能性已经增加到50%了。这一个缺口它的可能性已经增加到50%，然后 MACD 也是形成了时差，然后它的柱子也开始偏向零轴下方了，所以就还是那句话，警惕风险。如果要买股的话，去找那些强于大盘的股，就是讲大盘下跌，它不涨没有问题，但是它不能跟着跌。OK， 我随便给你们看两个那是一诺，大盘下跌它反而上涨。然后还有一个是阿詹加热，大盘下跌它也是上涨，它未来会不会补跌我们不懂。 OK， 它一定会跌的，什么时候而已。但是以目前的状况来讲，是不适合追高的，我只是这样讲一声而已。如果要买股票的话，去买这种跟大盘反其道而行的股票，大盘跌它涨，很大几率大盘回调完之后它会借着大盘回调完的优势去往上冲。所有言论仅供参考。